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田林山，然后我来自中国的西安，然后那个我在圣玛丽上学已经有3年了，我的专业是英语言文学及其写作。我在这里感觉我个人认为我有一个很好的经历，是这样的，我刚来的时候一开始上的是侨班，然后上了侨班之后上了大概1年侨班，然后同时兼修学校的课程，然后现在已经第3年，然后并且顺利的毕业。我觉得能学英语专业顺利毕业还挺痛苦的，但是在痛苦的同时也有一种快乐，因为这儿给了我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记忆，那就是我英语系的老师以及语言学校的老师给了我很多的帮助。我个人认为对我最大的帮助的人就是我的导师 Dr. Ayers。 他在整个过来的3年中，他几乎帮我改了每一篇我写过的论文。然后我的论文一开始的时候我认为写得很糟糕，但是他就是能静静地坐到那儿一直看我怎么写，然后从一个词一句话开始慢慢给我辅导，慢慢到句子的连接以及段落的流畅程度，以及到最后怎么样运用他们这儿的 MLA 格式来完成一篇好的文章。除此之外，我认为这儿的老师也给了我很大的帮助，这也算是我的美好的记忆的一个部分。那就是这里的语言学校的老师，包括我们系的老师，他们给予了我的帮助不亚于 Dr. Ayers， 所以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经验。我在这儿也有很多课外的学习，课外的活动，除了我的意思就是除了学习之外，在课外的活动中呢，我们大概每天就是有自己的社团活动，然后还有每天的体育运动，然后我认为他们也都是一个非常好的经历。